歡迎嚟到馬來西亞雲頂參加年度視壇盛事 TVB 馬來西亞星光匯萃頒獎典禮2015，愛要喊出來，請準備好歡呼聲，迎接咁多位男神女神登場。跟住就有唱過唔少劇集歌曲嘅星夢孖寶許廷鏗同胡鴻鈞。嗱，今年佢哋唔止孖住去韓國拍節目啊，仲合唱埋《天眼手》主題曲添。被逼當傀儡，誰是弱者想作對？誰在夜深的角落裏可忘記恐懼？誰現實中不氣餒？誰讓夢想卻已粉碎？誰在預先精心佈局裏不知道謊言已被愛默許？是非的演變過程，故事發掘下去，可有一個理由作序？是放下是躊躇，有沒有真理絕對？可能一世奮力去追，無休止爭鬥旅程，往事逐漸逝去，可會感到流年似水？一雙眼遠離焦距，一個鏡頭在這背後總會帶疑慮。求知的結果判斷每樣事情，信念若被踏碎，怎去指控某人有罪？是放下是躊躇，有沒有真理萬歲？方可能真正自由無顧慮，無休止天天高唱我城，拼命地活下去，但這都市可會亂成廢墟？一雙眼遠離焦距，只要用心感覺，沒有真相，不帶有疑慮。無天眼該看誰？一吹起蔽天的巨浪，依眼下破開前方。我要約做人生的主角，無視着炮火和震盪。海雖兇險也不可絕望，要教日與天無光。我已放下情感的虛妄，還讓到創口給我護航。誰令我越難過，我越捱過，只要看着我，面對槍炮再多，我越強悍，永未被撳破。傳述我獨自揚帆闖，未半剩低什麼，全部要順從我，要被我追趕。誰令我練成我亦忘我，只顧去掠過，就算得到再多，遺失的更多。從不理有誰抵擋，不會讓你攻陷我。未懼拳來劍往，仍迷戀揮灑的血光，不知後果。